很多人认为打鼾是睡得香的表现，甚至将其视为劳累后的勋章，但真相可能令人心惊。你的每一次鼾声都可能是身体正在经历濒死式呼吸发出的求救信号。导致这种症状的罪魁祸首就是睡眠呼吸障碍，这是一种严重的睡眠疾病。据2025睡眠白皮书指出，我国约有2.1亿睡眠呼吸障碍患者，但确诊率不足1%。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打鼾是睡眠呼吸障碍的一大显著症状，但是打鼾不等于睡眠呼吸障碍，也有可能是单纯的鼾症，所以我们可以通过以下2点辅助判断自己是不是得了睡眠呼吸暂停。第一点，早起后口干舌燥，白天困倦乏力。第二点，记忆力减退，反应力迟钝。需要注意的是，许多人误认为不打鼾就安全，殊不知有些患者气道完全阻塞时根本发不出声音，反而更危险，因为睡眠呼吸障碍可能以无症状形式悄然进展，如夜间不打鼾，但频繁翻身。如果你有以上相关症状，我建议大家立即前往医院的呼吸科或耳鼻喉科接受专业的睡眠呼吸监测。通过检测你的心率、血氧的情况，医生可以准确判断你的病情，制定个性化治疗方案。对于已经确诊睡眠呼吸障碍的患者，可通过改变睡姿、减肥等生活方式进行治疗之外，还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佩戴口腔矫正器，它是通过前移下颌来扩大气道空间，来保障呼吸通畅。但这仅适用于轻度睡眠呼吸暂停患者。目前临床上最推荐的治疗方案之一是采用持续正压通气治疗机，就是我们熟知的睡眠呼吸机。它可通过产生持续的正压气流，帮助患者在睡眠时保持呼吸道通畅，自动延迟升压，调节室温度。设备工作时分贝低至25，静音舒适，进行全方位数据监测，确保治疗的个性化与舒适性，守护患者整晚高质量睡眠。朋友们，打鼾绝不是小事，睡眠呼吸暂停更是身体里的定时炸弹，忽视它就等于放任炸弹倒计时。及时检查睡眠状态，用针对性改善方案切断危机源头，守护好你的呼吸生命线。